要认真意识到，你这个病对你的生命有威胁了。长期这么缺氧下去，哪天睡一觉就醒不来了，这不是吓唬你的，打呼噜，哎，看了几十年了，一进门我知道谁要看啥病。你这个打鼾憋气的问题的话的一个原因，你这边扁桃体都长到过中线了。你看你的胸垂由于缺氧，晚上一道一道横着皱褶，跟脖子的纹似的。你看这些增生的东西，造成你这个气道在这往上几乎是全闭死了，所以鼻子一点气儿都过不去，强行靠嘴里，靠这么通气。这边压过来，这个软腭又松掉下去，再加上舌后坠，啪一进去就跟水瓶塞着似的，全给你塞死了。那么为什么那么窄呢？两个原因造成的。第一个，太胖，脂肪全堆积在这个地方，所以说呢，他这个病体重减不了，做什么都白费。所以减肥这个东西啊，他要是说有毅力能坚持，他就不至于到今天这个情况。所以这种不良习惯怎么办？现在呢，只能是你一定要认真意识到，你这个病对你的生命有威胁。长期这么缺氧下去，血压会升高，血糖会升高，心脏的问题，脑血管的问题，哪天睡一觉就醒不来了，这不是吓唬你的。它能停留2秒到3秒，哪止2秒到3秒啊？像他那个睡眠监测你没做，我估计他最长时间能憋1分到1分半钟不喘气儿，那个氧啊就会咔持续掉上。我这睡的，噌家伙就憋啊，憋了以后心脏受不了了，心脏受不了的，逼着你赶紧坐起来，再不坐起来心脏就会停的。所以说像你这个病的话呢，你一定要首先做一个睡眠监测。通过这个睡眠监测，我们就拿到科学的数据，知道你哪个指标到严重什么程度了。另外一个阻塞的是综合性的还是阻塞性的，这呢有这些科学指标以后也好跟你交流，你也好下决心来治，否则你还觉得不当回事呢。在你减肥这段期间的话呢，建议你把呼吸机带上，就是专门治这个病的机器，晚上睡觉扣鼻子上就行了。呼吸机带上以后，它至少呢把你的缺氧啊这些情况大大的纠正，让你心脏的负担呢各方面呢第二天别那么困。心脏啊、心肺负担没那么重，配合你减肥，它症状就会越来越轻。当你减到合适的时候的话呢，你不带呼吸机，它也不怎么憋了，这就达到目的了嘛。